小四面对十支人，把球带进来了，再分出来给胡荣茂。遭到犯规之后，现在站上罚球线第一罚。球员在防守端出现一些体力下滑或者是脚步跟不上的情况下，有犯规麻烦。啊，小四又给调了上来，这一次出手，对，黑上的犯规也很多。那不然看出之前我也跟周俊山教练有交换过意见，就说，胡龙茂这一名球员好像用的比较少，人家是净算加罚，他是罚不进净算，倒过来用，对，倒过来用可以一样三分清场 ，OK 的，可以的，继续来。好，那这一次的三分球被盖了一下，打进来灌了吗？啊，没关系，差板进两分也漂亮啊。还有听到我的声音呢，就是随便只要分数进就好，而且他不再只是烂唱，他必须要跳出来去跟对方对抗。逆转哦！对，好样的！经过胡龙茂一个高低中锋的配合啊，来啊，脚不让，找丢了，崔博郎，六差无此人，六球，啊、哦，还拿到球！这个、今天胡龙茂运气真的是很不赖，对，罚、那个、球罚不进也可以自己捡到篮板。刚刚这球也是，是球都已经飞掉了，还是到他面前。补习界有一种叫做莫名其妙记忆法，胡龙茂有一个莫名其妙打法，那个也追不着头绪啊。就是一个莫名其妙的打法就上去了。嗯，胡龙茂好样的！第四节，两投两中的胡龙茂攻下了十一分，这个 field goal 投进去也让日本队总教练拉马斯动未雕，在场边请求了暂停。中华队表现精彩，大黑柱在中间，也是今天成为了 double double 的一个纪录缔造者，十分十篮板。Quincy Davis 就再给底角。干的哇漂亮哇，都已经有点撞得跌跌撞撞了。这个就是还是换左手摆进。对，这就是周金山教练在跟我聊说，我就是他是功能性球员。中华队只要做好所有的防守，中华队这场其实很有机会拿下来的。陈俊一个后撤步，哇，篮板抓下来，又是我，吴荣茂再打，又是我，对，单节攻下八分，是。哇，从这个角度再来欣赏一次刚才换左手的上篮胡荣茂，而且是走底线非常危险的、啊，很容易踩线的一个方向啊，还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赢球的一个契机啊。故意罚不进吗？故意要想办法没拉到，没拉到，这球被周伯勋给保护好了。今天还没有任何的罚球，不过攻下了十分跟拿了两个篮板，啊，第一罚没有罚进。现在烧香拜佛都要期待一球就好，嗯。我们看到最后面的罚球，真的大家的心脏哈。到目前为止，双方在罚球好像只有陈俊罚进球，其他全部都共估了。对，黄宗汉这一球进了，不要犯规，不要犯规，跟到就好，不要被对方投三分。6.5秒钟，十支人的三分出手，哇，不会吧？不会吧？哇，太夸张了！这一球飙进去，是让他单场攻下了26分了。我时间又被调回2.5秒。哇，这个是主场优势是太夸张，已经调了3次的时间了，而且一调是调蛮拖的，刚刚14秒调到16秒。啊，传的最远的很好，时间结束，比赛到点，是中华队一分之差，70比69，在对方的主场打败了日本队，射日成功。